大家好啊，欢迎来到我们日更频道的。跟大家看一宗间谍案啦。这宗间谍案呢，不要以为跟你们距离很远啊，原来啊在横琴发生的。他竟然呢是拉拢澳门的公务员啊，女公务员添啊。到底发生什么事呢？我们就一起看一看啦。央视就揭露了一宗境外间谍案啊，有境外间谍人员频频出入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，同埋试图拉拢一个本澳嘅女公务员，而国安机关咧系及时对佢展开处置工作。央视嘅报道指出啦，1月10日系第四个中国人民警察节，有一个警种咧，大家可能平时好少接触啦，甚至冇办法喺镜头面前笑，但系呢一种警察嘅种类咧，就系国家安全机关。人民警察这个呢是一个特别的警察队伍，他们做些什么呢？就是反间谍反渗透啊。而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就在广东省珠海市南部啊，是全国最重要的口岸地区和粤港澳大湾区最重要的门户枢纽。咁佢讲到有啲境外间谍情报机关啊蠢蠢欲动啊，企图呢就将个情报泄密活动嘅触角通过合作区伸向内地啊。而李小姐系一个喺横琴深度合作区工作嘅澳门公职人员。2023年佢喺工作接触到某个国家嘅政府部门，跟住落嚟嘅接触入面啊，对方系过度热情同关注，令到佢怀疑啊。而国安机关嘅警员表示，佢系有邀约李女士私底下聚餐聚会，参加由佢国家驻华使馆所举办嘅文化活动，甚至乎愿意资助佢去外地留学，同时系积极同佢打听横琴，甚至乎系合作区嘅政策研究。同落地情况，成日是以开展研究为名，就同他拿一些内部掌握的数据信息。其实来到这一点，之前大陆有一些间谍案件都是这样做法的。我给少少钱你赚，慢慢慢慢就要令你的戒心放低，然后就去拿你资料了。咁呢个同之前个情况呢是相当之类似的。咁我哋继续睇埋落去啦。李女士啊发现到异常，于是乎好快警觉起上嚟啊，将呢一个情况向国家安全机关反映。而国家安全机关喺李女士嘅主动配合之下，就及时开展应对处置工作啦，就话消除咗危害国家安全嘅风险疑虑啊。而国家安全机关在工作上面发现，这些境外间谍情报机关人员还利用深合区24小时通关的便利性，是频繁入境开展间谍情报活动，通过网路去利诱琴澳居民进行违法拍摄。即是说呢，某些关键位置他们就会去拿情报去违法拍摄，是会对国家安全造成现实性的危害。而国家安全机关的警员表示，现在通过大数据分析，轮流在口岸的工作点24小时轮班，最终锁定对象了，就完成拉人，是成功挫败境外反华势力企图渗透破坏的图谋。想这个新闻央视出来啦，我看完我是觉得很惊奇的。哇，横琴深度合作区咁快就有啲咁样嘅间谍案出嚟啊，仲要去好有心咁样去特登咧，想拉拢澳门嘅公务员喎，諗下都觉得恐怖啊。因为横琴深度合作区咧有咗唔係好耐嘅咋，咁快就走过嚟收风，咁睇嚟外国到澳门同横琴都好关注啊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，大家有咩想讲下边留个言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见啦，拜拜。